我是呼呼，生活在快乐的熊猫王国，不料有一天却被邪恶势力盯上。但我有三位强大的守护者：虚晃战神、狂揍斗士和空感大师。然而他们拼尽全力却还是陷入困境。我知道，终于该我出手了。有我呼呼在，世界充满爱。看来这个世界还是没有我不行啊。